弟弟们，你们要仔细一点挑嘞，把好的挑出来，我拿去卖哟。真不知道你怎么想的，这么好的菜还要挑？要挑的，我怕有些不好的，人家买回去怎么吃啊？好，挑我们会帮你挑，卖你就不要叫我们去卖了。这次你们还真的要跟我一起去嘞，因为我还想带一点西瓜去卖。什么西瓜还拿去卖呀？不要留着吃啊！你放心，我就带几个子去卖，再说山上还有那么多嘞。这条街，嫂子，今天菜卖的这么好，我们就下馆子了。下馆子做麻烦呐？我带了面来了。嫂子，你真高，竞争的不忘带面。这是莫小仙的重庆小面，用的是零脂肪面饼，不含反式脂肪酸，用开水泡3分钟就能吃，很方便。吃起来就像自己家的细面条，可劲道麻麻辣辣的，还没有负担。 弟弟，你也尝一下，味道真不错，很劲道，麻麻辣辣的，特别好吃。嫂子，我们好不容易进城一趟，你就带我们去玩一下喽。我们出来这么久了，家里饥和咽还饿得肚子嘞，下次再玩吧。好，走走走，我们回去。 行了，以后你不要去卖菜了。那么远的路挑点菜能卖多少钱？还把人累的要死。没事的，我又不是天天去卖菜，这不是家里菜多了吃不完嘛，才拿去卖的。再说卖的钱还可以修补家用了。我这不是担心你吗？那么远的路挑那么重的担，到时候建筑研发了怎么办？哥，你是不是知道啊？今天重担全是我挑的，你一个男人不应该吗？刘生，你还真的不能这样说。今天多亏了弟弟妹他们帮忙。好了好了，吃饭。